高楼的海边啊，就有收获。发现一个皮皮虾正在打洞呢，咱们把它收了。嘿嘿嘿，小家伙，嘿嘿，不情愿的，带走。沙滩上就你最亮，一只大毛憨子，哇，张个大嘴，咱把它收了。又来好东西了，200米开外我就发现了这个小鼓包，看这底下必有大货，打猎出奇迹。我去，一个大猫眼螺，嘿嘿，小伙伴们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帮我留下一个双击哦！哇塞，好久没有过手瘾了。猫眼螺里面啊，全是水，一肚子的坏水，咱把它坏水给挤干净。大河里的稀奇古怪的事儿真不少，这不发现了一条鱼，哇，一头就撞进了这个木桩里。我去，一个小鱼啊！哇，这个鱼也太漂亮了，这么个颜色。但如果喜欢大海的话，见过这条鱼的话，双击评论告诉我。感谢你们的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快手。拥抱每一种生活。